身从无相中受生，犹如幻出诸形象，幻人心识本来无，罪福皆空无所住。天地间，唯我说书人逍逍遥遥，无愁无虑亦无忧，自在悠游。世人皆为佛神，穆王侯，现五欲六尘七根八骨，而我每一日都是崭新的一天，有什么可叹息的？因为我是个没有过去和未来的人。你恋战红尘，沉沦执杖，犯杀生妄戒，恶疾或盈，何事之罪？我何罪之有？人活于世，便是有喜有悲，心有欲念和执障有无。我就是我，为心所现，为时所念，自由如风。我不知罪。